是我们先来关心台风的消息。菲特台风最快明天上午，暴风圈就会触碰了台湾陆地，北基、桃园、新竹跟宜兰地区都进入了陆上警戒范围，苗栗地区也要严加戒备。而气象局也对双北市、宜兰跟桃竹苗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北部从今天晚间开始降雨剧烈，适逢大潮，沿海地区更要严防海水倒灌。 北台湾一整天雨下个不停，菲特台风脚步越来越近。台北市、新北市、宜兰县以及桃竹苗发布超大豪雨特报，台中和南投山区也有大豪雨等级的降雨。要是路径再往南偏，路警范围就会扩大。最大降雨的区大概是集中在北部地区，那甚至到如果它稍微偏南一点点，可能中部就是台中、南投山区的降雨也要特别注意。根据气象局预估，降雨最大时间点会持续到6号晚上8点。 而另一个台风丹纳斯行进速度比菲特快了11公里，一天就拉近了264公里。两个台风的距离有慢慢稍微在拉近，不过相对来说，他们比较近的时间大概是落在7号星期一那一天哈。影响的程度就是菲特台风已经强度减弱了，那后来这个后方的这个丹纳斯台风可能会比较沿着高压边缘再持续北上，所以他们之间交互影响的程度的话，就是要看到时候他们两个结构的。 还有强度的状况。菲特逼近又遇上大潮期，气象局海象预报中心预报，沿海地区潮汐高度将上升，其中淡水地区在6号上午11点左右更有机会出现暴潮，低洼地区要注意淹水情况发生。UDN TV 尹德玉、岳佳妮台北报道。